好，继续来看到花莲县议会第20届第4次的定期大会，将从10月17号开始举行，为期30天的议程。但是由于这一次要审查的预算众多，预计会延后5天，而议会将会重点针对花莲县农产运销公司的缺失、环保局碗筷清洗中心的执行进度，以及振兴券的运用与结算方式等3大重点，请县政府提出专案的报告。花莲县议会第20届第4次定期大会将从10月17号开始举行为期30天的议程，但由于这次要审查的预算众多，高达有300多页，整体议程预计会延后5天，一直到11月20号才能结束。昨天在程序会上有经过热烈的讨论，所以增加了这3个专案报告的议题。第一个就是我们花莲县农产运销服务有限公司它的缺失检讨以及未来营运的专案报告。我们知道花莲是以农立县嘛，农民的这一块是非常大的，而且经济撑起我们花莲的半边天，所以议员必须针对这一块去做严格的，请他们做好，也请县政府必须因心因格的一些事项去做专案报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再来就是环保局的碗筷的那个清洗中心的执行进度专案报告。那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是花了非常多的钱然后做这个清洗中心，利益良善，那我们必须议员去监督立场，必须看到县政府到底现在做到进度到哪里，以后的成效到哪里，必须向县民做一一的一个报告。第三个就是大家非常关心的振兴券的专案报告，针对这次县政府0403的地震，还有一些我们花莲的灾害产生对花莲县民的一些纾困的一些提振方案，这振兴券应该是非常大家非常众所注目的，包括在发放的时间，然后这以后如果去运用，厂商如果去结算，这整整的过程县政府有必要在一次在记者会上就在这个大会上跟我们县里做一次完整的一个报告。而县议会这次同样希望徐县长能将总报告时间控制在30分钟之内，来换取更多交换意见时间，同时也呼吁民众在开议期间有任何问题都欢迎打电话到县议会或是议员服务处，让他们作为民意的传声筒直接向县府来做反应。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